花莲市公所21号上午在原住民文化历史馆举办了原住民保留地权利回复仪式，颁发了原保地所有权，共计是72笔的权状。市长魏家贤到场恭喜取得权状的族人，也感谢土审委员的辛劳。他表示，未来会持续协助办理土地权利回复，让族人祖先所留下来的土地可以代代相传。从花莲市长魏家贤手中接下原保地权状，部落族人们个个满心欢喜拍照留念。这是花莲市公所21号上午在原住民文化历史馆举办的原住民保留地权利恢复仪式，族人们开心地表示，等待这张权状已经超过40年，不管如何都已经算是完成了长辈的心愿。不但高兴，而且最大的安慰就是感恩，谢谢，非常感恩。我要好好的保护这一块地，这是我祖先送给我的，我比较放心的。也今天也要谢谢市公所。而在这次颁发的原保地所有权，共有42笔权状，总计有44人取得。那在很多的一个权利回复之后，那我们往往会看到一些觊觎土地的利益商人哈，会在后面伺机的想要取得相关土地。这一点我们也希望透过今天的课程能够让族人们了解到土地取得的不容易，那也不要轻易的让土地这样就流失掉了。今天发放的权状地段包括有民心段、民意段、民享段、民情段以及实壁段等等。市长魏家贤也恭喜取得权状的44名族人，并且感谢土地权利审查委员的辛劳，恪尽职责做最详细的审查，在法令规定下让土地合法还给族人。希望族人们都可以珍惜祖先所留下来的土地，并且代代相传。记者许立勤，花莲市报道。